日常一般民众会关系到这个空气品质，那可能说，户外的空气品质如何，但是呢，往往会忽略到室内的空气品质呢，也是很重要的。那特别是婴幼儿呢，对于室内空气品质的好不好呢，会影响到他的健康，会特别的敏感。我们这一次结合了社会局，针对呢幼儿园、托儿所的部分呢，能够呢针对它的室内空气品质做一个连续的监测，确保室内的空气品质呢能够是属于优良的状态，让在室内活动的这些婴幼儿呢能够呼吸到比较空气品质良好的空气。我想这是主要一个目的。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人人都要呼吸健康好空气，尤其婴幼儿呼吸系统更为敏感。台南市政府环保局特别将全市8家公托家园导入室内空气品质管理制度，设置二氧化碳 PM2.5 连续监测设备，共同营造一个既健康又安心的托育环境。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我们台南市对于公托家园的这个空品来设立这个专责的这个管理标章。那我们感谢环保署能够专款来协助台南市。事实上，在台南市这个公托家园里面，有许许多多在陆陆续续建制中。我们一方面建制新的公托家园，一方面又赶快让公托家园的整个环境品质能够更完善。那在环保署的整个全国的这个评比里面，全国的公托家园总共有10个获得了优良管理标章，那台南市就占了5个。那这是对我们台南市的一个很大的鼓舞跟肯定。我们会持续在这个基础上再更加努力，来务必让我们台南市每一个公托家园都能获得这个空品管理的这个标章。那现在大概有12个公托家园，我会持续在陆陆续续建设更多的公托家园。那总共如果按照计划的话，到明年应该有21个公托家园会陆陆续续设立。因此呢，我想为孩子的健康把关，大家这是老师跟家长共同的责任。但是因为孩子每天有至少8个小时是在这个教室里面，在公托家园或者在托育中心里面，我们会在这个8个小时里面会好好的来为孩子的健康来把关，而且做好监测跟管理。政府为了守护这场作业安全的决心，同时宣示今年将持续加强营造甲金属制品等高风险行业的劳工安全。劳工局6号启动大台南春安立学检查，商务市长吴美婷嘛前来中共结果关电厂关心。市长强调，劳工背后拢代表一个家庭。虽然去年职业灾害已经减少1/3，不过也是要拼0死伤作为目标。治安中心上站，台南市政站，每一个人、每一条生命都是非常宝贵的，所以说我们治安的要求没有最好，只有更好。当然，如果能够达到0死亡率，那是最好。但是目前为止我们还有很大的努力的空间。我们从27人死亡降到18位，我们还会持续的努力。那受伤的当然也蛮多的所以我们希望不管在职场里面工作，死伤都是不应该发生的。所以说，我们希望说，透过不管是安慰家族，不管是安全卫生家族，或者是这个其他的许多跟我们厂商跟管理阶层的合作，都希望对劳工安全来做最大的保护。据了解，今年春安联合检查总共检查16间事业单位，有违规冇停工的，第一天开出75万的罚单。我们进入联合检查，共计有违规事项39项，其中停工有5次，预计会裁罚到75万元、75万元。事实上，裁罚钱不是重要的，是要让大家共识，治安是非常重要。尤其市长特别跟我们说，我们一定要最近要急着勤走，密集的走去做辅导的部分，因为大家年关到了都会赶工，
这是大家所共识的。所以今天的启动不是启动就结束的，启动以后我们会跟南基、跟南科共同更密集的在春节之前，最密集的走动式的这样的一个检查辅导的部分，这样做报告。会中中根公司被认为落案检查是咧查水表，感谢政府的稽查辅导。那原来厂商认为这边好像在查水表，很有疑虑啊。后来在这个辅导之下，本来从4家，现在越来越多家，现在已经到7家去申请这些作业，这是良性的。另外，我们公司也推动一些那个，比如说主动性、被动性指标，还有我们公安资讯的及时化的作业啦，这有助于强化我们整个公安管理作业。那当然。我们这个是一个高风险作业的区域的，特别是对一些吊挂的安全或堆叠的安全或这些肩胛这些事情，在劳工局的指导下，其实这一方面我们还有很大努力空间。也希望不管是市长或者劳工局或是我们的劳检处，都给我们大力的协助跟支持。6号开始的春安检查将持续到2月10号，为期5礼拜，共同守护劳工平安好过年。今日新闻管制何超邦采访报道。1月6號上午來到南一中的特色課程電視廳，6號拄好是距離南一中100檔校慶的最後100天。活動由現任的校長廖彩谷，還有真濟位傑出的校友共同來出席這擺宣傳活動。前立法院長王金平嘛是南一中的大學長，經透過翕影片的方式來祝福母校成立特別滿100天，表示祝賀。那我们今天是台南一中100周年校庆的倒数100天。那从今天开始啊，那么到4月16号，我们校庆庆祝大会当天有一系列重要的活动，包括我们会有100年校庆歌曲谢明佑金曲歌王的发表会，另外还有校庆的音乐会，2场的高尔夫球赛，翁启慧院士的专题演讲，以及重回南一中的大师座谈。Rainy days don't seem so wet. Stormy nights don't stay. From the moment that we met, you were worth the wait. Oh, this could be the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 Talk for hours and never slept. 2 silhouettes on the concrete steps. We watched the sun as it slowly crept from the horizon to the place we met. Oh, this could be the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 活動現場經頭一擺播放特別為建校100天來製作的影片，透過影片的方式來簡單來回顧一中100天來的過程。另外，
台语金曲歌王谢明佑嘛亲身特别为母校建校100档来创作歌曲，南方来献给学校。我们在4月16号的当天晚上，欢迎海内外的校友回娘家。我们有一个校友回娘家办桌大团圆，欢迎大家4月16号南一中见。南一中的校友会理事长吴荣斌即摆承接100档校庆募款的重要任务。目标是要募集到5000万来帮学校增加硬体设备。最后，伫咧4月16号，英网嘛设置了250道的办道，邀请不管是咧国外还是国内校友，会当做伙转来到母校见证南一中建校100档的荣耀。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位伫咱市中西区康乐街西路店，已经有300档历史。是5条港区域内非常重要的庙宇，流传的成绩嘛非常的多。庙方伫日前发现庙内神尊大二爷因为岁月久远，损害严重，必须赶紧处理，所以特别请来修护师唐伟丽来修护。状况其实是蛮严重，就是它一动，它可能旁边的彩绘层啊什么就会开始剥落掉下来，然后他们就说，那就该做还是得要做啊，然后就。开完会之后，我就开始进来这边执行它的修复的计划跟修复的工作。那彩绘层为什么会产生起甲的状态？就是因为存放环境，因为庙宇是属于半开放空间，那其实我们的温度、湿度对彩绘层都会有慢慢的会有一些影响啊。因为这种东西它不是说我们粘着剂上去或者彩绘上去，它就是永远不会坏掉。因为湿度会影响我们所谓的彩绘层里面的结合剂，也就是胶或者是一些它彩绘颜料在使用的一些媒合剂的一些东西，它会久而久之，因为湿度的关系会产生台语说的这个退狗，所以它就会开始翻起来。那翻起来的状态之后，我们要加固，就是既然它叫退狗了，我们就是要把粘着剂再打回去，再把它粘回去，然后把它整平。原本配饰伫西路店正殿信王宫正前的大二爷，修护师唐伟丽表示，经过地方警路说明以及复习派雕工来看，这2尊神尊推估已经有上100档的历史。这2尊神像其实它的年代其实以庙方的记录也是不可考，因为他们庙方也没有记录说他们多久。但是以他们庙方就是地方耆老来说，他们说有些阿伯阿爸70、80岁，他们是说他们从小看到大就有，然后所以庙方在推测他可能在当时候西螺殿建庙的时候就有，这是一点。要不然就是说他可能就是他们西螺殿有另外一尊广德尊王，就是因为供了2正，可能跟2正的年代会相仿，就是差不多那一段时间制作的，就是目前他们以庙方讨论出来可能是这样。那以现在的状况也没办法去断定它大概是什么年代，是因为我们在修复的时候也发现说，它其实它曾经也是修过1次的，那我们就没有办法再从材料上去断定它的时间，那大约就可能以庙方所提供的这个时间或猜测的这个时间去做它可能年代的判断，但至少目前看起来或听起来，它可能100年的历史是一定是有的。修复工程经过1个多月，大二爷神尊也将在后礼拜修复完成。庙内会经过跋杯请示，确定日期后，将大二爷请回安坐。庙方嘛欢迎十方信众来西螺殿参拜求平安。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伫议员蔡小伟门下，民间企业永兴消防公司少年头家。6号上午特别捐赠340支的灭火器，予东区的老旧社区甲公寓。第一站送到东区的威夏里，由里长施桂林代表接收。现场包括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以及消防局第7大队长黄慧玲，嘛拢到场肯定这项有意义的活动。今天非常高兴，由我们的永生消防器材的年轻的邱老板
来做出这样的一个活动，主要是因为呢，他看到高雄城中城的一个大火，那他内心也感受很深，希望说透过社会的资源，包含他在这个社会上，他也是做义消的工作，那愿意来回馈给我们的里内需要帮忙的一些弱势还有低收，那也透过包含维夏里长、石桂林里长以及其他的里长来帮忙做发送的动作。那今天也非常感谢我们消防局的黄大队长今天带领的团队要来跟我们一起深入地方，让地区的让我们的民众更加了解灭火器如何使用，在什么情况下我们应该要如何的来适当的使用它。这个灭火器是属于 ABC 干粉那我们初期灭火，那我们发送给社区，让社区也要知道说这个灭火器怎么使用。那对于初期的火灾能够及早发现、及早灭火，所以说这一次能够发送这个蔡议员能够发送这个灭火器能够提高社区的防火意识，那也提升他们的初期防火的一个动作它能够第一时间及早发现，及早把这个火灾把它压制下来，这是对于社区的安全是非常的重要。透过咱迄个小委议员，个咱大队长，个咱的年轻的业者，来做这捐赠仪式，会当互这东区这里内这迄个民众会当来使用到这对咱个人对咱大众，这是非常好一个生命的一个迄个关怀的注意，这是非常重要。这个受证单位包括威夏里、东胜、中信、中山、大地、东地、大湖、甲大直等8个里。现场嘛邀请辖区的消防分队安排消防的宣导甲灭火器的使用，希望将居安思危观念落实伫个社区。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就皮管拿出来，然后没有。环东科技大学的无人机修复系，因为近年来伫课程当中推动无人无人机的课程加相关研究，加上产业应用愈来愈多元。如果当就近伫学校科教，卖增加学生就业的竞争力，所以该校向民航局申请，通过无人无人机的课程，希望持续来发展应用。那根据我了解，目前是我们台南市唯一的无人机证照考场，那我们也很希望借由这个考场的设立，可以来培育更多无人机方面的人才，希望也能够让无人机的产业能够在台湾更加的蓬勃发展。科研东港马上举行第一摆数科的科教，并且邀请淡市有机农业推广协会来了解无人无人机的多用途，对着未来发展有真大帮助。导入无人机之后，对于农业的一个运用，可以节省我们对从农的这种劳力活的这种观念的改观。那像陈主委所讲的，要改变农业的样态，让农业成了一个梦想的应许之地，让农业成了一个很好的一个职业的选择。过去咱台湾的课程就高雄嘉义，现在远东科技大学是台南唯一无人无人机的课程，然后台南科生升起奔波必须和平。想要转业就是以前传统是陆喷嘛，现在空喷的话就是有优势，速度也比较快，所以未来想要从事空中带喷的工作。三关学共同推动无人无人机的多元应用，其中培育农业喷药的技术人才。该校已经有12位同学完成训练，期待通过学科甲数科考试以后，会当马上就业，提升竞争力。台南新闻军及采访报道。逼真的体验，透过智能眼镜来到虚拟世界。一所大学数媒系率先将元宇宙与数位课程做结合，利用投影扩增实境教学，让学生可以透过手势操作，更贴近时下年轻人所偏好的教学工具，也更能激发学生学习的兴趣。
那最近我们在高雄电竞展也把我们的课程跟相关在元宇宙的下面的设计啦、学生的作品做一个很好的展示。所以在这个元宇宙的时代来讲，我想在未来在课程里面，我们会朝向这个方向，包含设计面，然后产业的需求，以及未来我们师资在研发这个方向上，往这个方向去迈进。高雄朝向智慧城市发展，亚洲新湾区5G AIoT 的创新园区，打造元宇宙生态圈也是未来趋势。学校透过全新设计的课程，锁定未来产业需求，瞄准元宇宙和科技艺术，培养专业人才。算 VR， 然后可以融入到现实当中，然后就很棒的一个体验。元宇宙 Metaverse 大概是最近最夯的话题啊。那它应该是一个由产业所驱动新兴发展非常蓬勃的一个平台的系统，跟那个生态的系统跟平台的架构。元宇宙它是一个科技跟艺术的结合，所以我们这个主轴只要是架构在我们科技艺术中心上面的一些相关的设备。那第二个主轴就是我们的所谓的 content production 就是我们的内容产制。元宇宙数位教学打造全新智慧课程，利用虚实结合培养跨领域人才，配合5G 产业蓬勃发展，打造元宇宙之都，擦出不同的火花，往智慧城市更进一步。记者邱建勋，高雄报道。成果展中，长辈们拿着各式的打击乐器，像是铃鼓、三角铁等，在老师的指挥下，现场演奏一首土耳其进行曲，让长辈有机会在舞台上表现自我。配合指挥然后音乐然后节奏慢慢的就会当跟着这个节奏来打。阮足欢喜讲，我足期待。拜一跟拜三就是要来加上课。另外也展示许多长辈们的手工艺作品，像是粉彩画、串珠、灯笼吊饰等，都做得非常精致。在制作的过程中，也训练长辈的手眼协调，并且发挥创意。所以他们做完之后，他们觉得说老师这个好简单了，我们都很有信心可以。原来画画是这么的简单，这么的疗愈，所以就他们这样子的一个过程，让他们手眼也可以协调，然后他们也会刺激脑力的激荡，说，我可以去思考，我要怎么样来配色，我要怎么样来进行这个构图。大昌长照站位在金狮湖畔，运用富鼎金保安宫香客大楼的1楼空间，由义大大昌医院安排各式课程，在老师带动下，鼓励长辈学习新事物。明年计划增设长照站，持续服务长辈。利用1个礼拜2个上午的一个时间，能够创造出这么多的一些作品，能够做一个分享。那我想这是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巷弄长照站在我们这个相关的老师的指导之下，以及我们大昌医院的一个同仁的一个用心经营之下，能够看出一个阶段性的成果。把他们当作自己的长辈，有这样子安心放心的位置，又让他们身心灵又能增长，这是非常棒的，也非常感谢义大医院的用心。申请到的话也是要人手啊，所以大昌医院它有人手在办理这个，我们很乐观，就是有里民来参与，就是非常好的一个配合活动。社区里设有长照站，让长辈就近到长照站活动，再结合医疗机构安排丰富的课程，提升服务品质，照顾长辈的身心灵，落实活跃老化。义大大昌巷弄长照站在。记者潘志光、赖昌邦高雄报道。高士博推出的展高雄特展来到了纳马夏区，展览以山鹿与苦花鱼为主题，分别代表布农族与卡纳富族。展场共分为5大展区，从传说、历史到风灾带来的样貌变化，引导观众以生态的角度重新认识纳马夏。那我们这一次的这一档展高雄山鹿与苦花鱼纳马夏特展啊，那主要是介绍纳马夏的这个自然、风土以及人情。那我觉得里面最特殊的地方，大概就是我们把高雄市今年度所登录的2个卡纳富族的这个民俗，把它用这个展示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那这个展示的内容也包含了他们使用的器具，包含了照片，包含了甚至它的这个音乐跟影像，我们都用这个展示的手法，让民众可以了解到这2个非常
卡纳富族独有的这个合祭跟米贡祭的这个祭典。展内除了介绍2个族的文化传统，更有2个展区专门说明因为风灾的影响，让纳玛夏改变了样貌，也同时推动了卡纳富族的正名运动。观众也可以透过曙光展区来看见纳玛夏居民如何重建家园，迈向复苏。那山路就是布农族的一个射耳祭的一个核心那这个部分有所谓的狩猎技巧的一个传承。那苦花鱼是卡纳哈武族的一个主要的蛋白质来源那这个部分因为南子纤溪它富含这个鱼虾的一个生态，那也养育了这个卡纳哈武族的民族在这个地方生生不息。那所以说一直到现在，就大家所熟悉的纳玛夏又在88风灾之后重新站起来，透过萤火虫、水蜜桃，就再让全台湾人知道，纳玛夏已经是所谓的浴火重生了。高石博特色展览展高雄这次来到纳玛夏，以文化新绿的概念展现原乡多面向的文化风貌，让大众对在地有更深刻的认识，领略多元的风景。记者邱建勋高雄报道。非常感谢收看中嘉台南电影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